家好，欢迎收看上海动物园的第3期视频。在本期视频里，让我们来介绍上动最为重磅优秀、开国内之先河、树立现代动物园展示标杆的乡土动物区。但在正式介绍前，我会先放一段包含5种动物的视频考大家，看看你能认出几种动物。认识的朋友可以把每种动物的名字打在弹幕上。准备好了吗？怎么样？有多少朋友能够准确地说出这5种动物的名字？如果你全都认识，那么你一定是一个具备相当知识储备的动物爱好者。但我相信绝大多数的普通人没法认全这5种动物。很多朋友可能会把獐和黄麂叫做小鹿，而会把河误认为小浣熊甚至小熊猫。为什么会在视频开始抛出这样的问题？是因为我国很多动物园的打造发展陷入了一种复制粘贴的同质化。大象、犀牛、长颈鹿，斑马、河马、大羚羊，动物园热衷展示的，游客们耳熟能详的，都是来自非洲的动物，却鲜有人了解熟知那些就在我们身边，同我们生活在同一片土地空气下的本土动物邻居，而连了解都谈不上，又怎么去保护乃至和谐共存呢？而这正是乡土动物区开创先河、树立标杆的意义体现。它跳出了动物园展出动物的传统思路，是大陆动物园里第一个尝试讲述本土动物和自然关系的展区。那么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乡土动物区有多优秀，值得如此评价，以及单独制作整期视频的重视待遇。乡土动物区由原上动小兽园改建而成，于2018年动工，2019年开放。为了制作这期视频，我专门到百度贴吧进行了考古啊，来看看乡土动物区改造前的模样。怎么样，上海的土著朋友，有没有勾起你儿时的回忆？而这个台阶楼梯，瞬间把我拉回了小学2年级的暑假。而小兽园里的动物们居住在这样的条件里，非常传统的上世纪大铁笼子水泥地。显然，以如今的目光要求来看，小兽园设施陈旧，展示效果差，且存在安全隐患，已经不再适合动物的饲养生活。而现代化动物园的生态展示，是鼓励游客亲身体验、探索自然，与动物和环境和谐共存。这是写在乡土动物区标识牌上的展区打造目标。让我们来看看园区实现了吗？进入展区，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个人工湖，它既是观赏景观，更是众多本土鸟类的栖息环境。上海是一座建在湿地上的城市，地处长江入口和东亚、澳大利西亚候鸟迁徙路径的中间位置，拥有丰富的鸟类资源。水清湖由湖面、浅滩、溪流、小岛组成，还原了上海本土野外岛屿滩涂的湿地景观。水清湖中散养的丹顶鹤、白枕鹤、东方白鹳等本土国家1级保护动物。原生态的自然环境也吸引了众多野生鸟类前来安家，首当其冲的就是我们哪儿都能看到的叶师傅。没错，又是我。乡土动物区的游览路径环湖而建，沿湖边右侧出发，第一个展区就是我们的人气明星小爪水獭，当然这里也是我们叶师傅的地盘。没想到吧，还是我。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刷到九寨沟的水獭捕鱼视频啊？在全网非常火爆，虽然外观上看上去几乎一模一样，但上动的小爪水獭和九寨沟的水獭其实是2个亚种。九寨沟和四川地区的是欧亚水獭。为什么要扯到九寨沟和欧亚水獭？因为其实欧亚水獭才是上海的本地土著，可由于水质污染、湿地破坏等原因，上海的欧亚水獭数量大幅减少。如今在上海想目睹欧亚水獭的芳容可谓难上加难，所以上海动物园为了展示水獭，引进了本在海南、云南以及广西等亚热带、热带地区分布的小爪水獭。虽然乡土动物区的第1种动物就不是本地土著，但我觉得这也是个很好的展示教育，不仅展示了水獭这一非常有观赏性的物种，也向大众传递了如果不保护生态，我们可能在动物园里都没法看到那些曾经生活在我们身边物种的警示教育。小爪水獭展区由3个区域组成，并做出了台阶水位高差，按水位高低分为深水区、中水区和浅水区3个区域，其中中水区和浅水区共用一个流动水系，且2个展区之间用玻璃相隔，2个展区的水獭可以隔着玻璃互动。整个展区的设计思路很有创意。小爪水獭展区也和上期视频的小熊猫展区一样，入选了 Zulix 画廊，获得了国际认证。但再精心设计的展区，也需要后天持续的维护来确保其功能性和观赏性。这个深水区的水质就有点不尽如人意了。而且我连续3天入园都没有在深水区看到水獭，不知道什么原因没有展出。也只有1天在中水区看到过1只水獭，
其余所有的水塔都集中在了浅水区，而恰恰因为水位太浅，浅水区是水下观赏拍摄视角最不友好的展区，需要弯腰蹲在地上才能勉强拍到。不得不说，还是体验打折呀。但就算是打折后的体验，也相当不错。水塔本就是相当可爱、活泼好动且观赏性非常强的动物，倘若好好展示，人气效果绝对不输狮虎等大型猛兽。最直观的体现是，你看到的狮子、老虎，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稍微走动、跳跃一下都算精彩行为了。而如果以此作为精彩行为的标准，那么水塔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展现精彩行为，且还能解锁大多数游客难得一见的水下视角。究其原因，是因为水塔属于半水栖动物，它们在水中的活动量很大，且其本身所属的幼壳也需要较高的能量来维持代谢率。这种高能量的需求促使它们更频繁地活动觅食。而狮子、老虎等大型猛兽，则因为其不同的生理需求和生态位，在捕食进食后需要长时间的休息和睡眠，以消化食物保存能量。水獭和同属幼科的黄喉貂一样，天生就会比猫科动物精力旺盛、多动好动。若打造好了环境，行为自然会更丰富好看。除此之外，水獭也具备相当的社交属性，是混帮派的。网上可以搜到很多新加坡的野生江獭在河流里帮派互殴打群架的视频。只要是有社会性的动物，相较于单独饲养的个体，其群体间的互动行为就增添了额外的观赏体验。画面里的3只水獭一直在亲密互动、结伴玩耍，看上去相当活泼有爱。而说起上海动物园的水獭，不得不提的一位传奇明星就是大头。大头以其饱满的天庭和超群的智商著称，其独特的外观能够让游客们一眼认出。很多游客都好奇大头是不是患有什么疾病，为此园方还专门为大头做过全面体检，没有发现任何问题，真的只是头大而已，增加的都是脑容量。自2014年来到上海动物园后，大头一直是小兽园最耀眼的明星，深受游客喜爱。19年乡土动物区建成后，大头便退居后场养老。虽然在22年短暂复展，可不知什么原因于24年去世。在这里，也让我们共同纪念陪伴上海市民10年时光的水獭女王吧。在剪辑这部分视频的时候，我反复斟酌，反复取舍，每个视频都觉得精彩，每段素材都舍不得删掉。即便再三压缩，水獭部分的时长也达到了4分半。说这个是想第一次点题，其实动物园并不需要给水獭3级台阶的豪华展区，哪怕就一个带有陆地水域正常丰容的池子，再加上一面观看水下视角的玻璃，水獭都能交出不亚于狮子、老虎的精彩表演。很多动物园在引进动物的时候，完全没有必要无脑跟风那些同质化的俗套动物配置，我们的本土普通物种一样能够成为动物园的明星。离开小爪水獭展区向前，这个展区的主人是上海本地乃至上海动物园本地的野生土著。相信熟悉的朋友已经知道我要说的是什么动物，甚至都已经猜到我要用哪个成语来介绍了。没错，这里饲养的就是成语一丘之貉里面的貉。也别怪所有视频文章的介绍都要使用这个成语，因为相比起介绍方式的陈词滥调，广大群众对貉的错误叫法更是千篇一律。在我拍摄的过程中，经过身旁的所有游客，没有一个把貉的名字叫对了的，有叫小浣熊的，有小熊猫的，甚至还有叫狐狸的。貉展区位于乡土动物区游览道路拐角，在阳光明媚的白天，整个展区都被郁郁葱葱的绿植环绕，微风轻摇叶梢，景致宜人。可貉生性胆小，昼伏夜出，在光线充足的白天鲜少露面，等夜幕降临开始活跃时，光线已不复完美，拍摄的锐度饱和度大受影响。在绝大多数动物园里，貉这样的小兽往往和狼、狐狸在同片区域展出，被关在这样的笼子里，展区臭气熏天，几乎没有游客逗留。毕竟又有谁愿意看这种环境下没有魅力、不好看还臭烘烘的动物呢？乡土动物区为貉打造了拥有树枝栖架和灌丛水池的现代化展区，在这里，貉能够像小浣熊甚至小熊猫一样展现自己的观赏价值和独特魅力。但现代化的展区得配上现代素质的游客呀。貉展区这样几乎全开放式的展示固然方便观看，但这居高临下没有任何阻挡，整个展区完全变成了投喂重灾区。在我拍摄的过程中，凡是要在展区停留的游客都是来投喂的，就没有像我这样只是单纯停下来观察欣赏动物的，真的很无奈呀。一方面我们对国内动物园的要求是早日与国际接轨，但另一方面我们的绝大多数游客对自己的要求，对动物园的认知理念，却还停留在去动物园不仅是去看动物，更一定要去喂动物的阶段。在上海，貉是很多公园甚至居民小区里的野生动物，同流浪猫狗一样，会吃小区居民投喂的猫粮，去垃圾箱里翻找食物，这是上海生态环境变好的证明，但却带来了如何与野生动物相处的新问题。
乡土动物区不仅是河的展示场所，更是向游客和广大上海市民科普的纽带，倡导市民与河不要投喂、不要打扰，顺其自然的相处方式，教会我们人类如何与河在城市里和谐共存，共同营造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美好城市环境。河展区的对面是果子狸，不知道有多少朋友和我一样，是在03年的非典疫情中第一次听到这种动物。在那波疫情里，果子狸承受了不应有的冤枉指责和对待，很遗憾以这样的方式走入了公众的视野。同样遗憾的是，3天的入园时间里，果子狸都没有出来活动，这就是拍摄到的唯一镜头了，只能把遗憾留到下次弥补了吧。接下来的狗獾展区是其中小兽展区里最好的一个，不仅体现在环境设施，更体现在园方根据动物习性对展区的持续改造。这是展区以前的样子，园方根据狗獾在草地上踩出的兽道，巧妙利用倒木设置了多条活动路径，并布置了灌丛树洞等用于打洞躲藏的丰容设施。大家能够看到展区发生了多么大的升级变化。狗獾是夜行性的动物，白天都在呼呼大睡，到了傍晚才起身活动。乡土动物区值得大家在1天之内多次造访。除了建议在阳光明媚时看小爪水獭水中嬉戏，还特别推荐在离开园区前再来看看这几种夜行性的小兽，这同样会让你解锁在其他动物园里难得一见的观赏体验。和前面的河一样，狗獾在绝大多数动物园里被饲养在这样的环境，加之白天还在睡觉，绝对属于游客都不会多看一眼的动物。不管从游客的了解喜爱程度，还是动物园的资源投入方面，都属于动物冷宫中的最底层。相信都极少有朋友看过狗獾的清楚模样，更别说像这样活动的视频了。但其实从视频画面里看，狗獾这胖乎乎、毛茸茸、圆滚滚的样子，还有这黑白熊猫皮肤的配色，不也挺可爱的吗？同前面的水獭与河一样，倘若给予足够的重视和资源打造合适的展区，在其他动物园里无人问津的本土物种狗獾，其实也可以很有观赏性，也能够展示自己独特的可爱和魅力，更值得被大家关注、了解和喜爱。而接下来是同样昼伏夜出的猪獾，这活动时间晚的都快看不清了。在很长一段时间里，我一直对狗獾和猪獾两种名字外形都很相似的动物傻分不清楚。园方专门制作了手绘标识牌，科普狗獾和猪獾的区别。而除了外观的不同，二者的地理分布和栖息环境也略有区别。狗獾的分布横跨整个欧亚大陆，而猪獾仅在东南亚分布。此外，狗獾的适应性更强，能在森林、草原、农田等多种环境生活，而猪獾更多在森林灌丛里活动。而接下来介绍的动物和上海的历史羁绊可就更加深厚了。早在数万年前，獐就已经广泛的活动在上海和华东地区的滩涂芦苇荡里，直到上世纪70、80年代还具备相当种群，甚至还作为野味充斥于青浦、奉贤等地的集市。然而由于城市化的高速发展，獐的栖息地急剧减少。短短10来年后的2000年，在长三角生活了上万年的上海土著竟已难觅踪影。獐的游泳能力非常强，它们能够在水下潜行，甚至能够穿越河流湖泊，也使得獐能够在面临捕食者威胁时迅速逃离，或是在寻找食物时穿越水域。正因为出色的游泳能力，再加上其小巧敏捷与麂相似的特点，獐又被称为河麂。獐有2个最显著的特征，一是不管雌雄都没有角，二是雄性的獐有一对外露的獠牙，好像吸血鬼一样。每当繁殖季节，雄獐就会用这对獠牙一决胜负，身上挂彩那就是家常便饭了。等一下，展区里竟然还豢养了豪猪，这可了不得呀！但仔细观察，2个展区在物理空间上其实用了豪格隔开，只是通过岩石背景等巧妙设施，在视觉上给人2种动物仍处于同一空间的感觉。这处视觉混养的应用非常自然恰当，浑然天成。相信大家能从视频里看出，展区面积巨大，植被坡度大草坪，岩石倒木本结石堆，造景自然美观，设施丰富完善，整个展区称得上相当豪华。不过这里我们说别的，上世纪70年代，造访中国的英国贝德福德公爵，在上海青浦集市上发现了一只被猎杀的獐，这是他从未见过的动物。他买下了这只野味，并陆续从上海运回几只活体的獐。因为獐喜欢游泳，在英国喜提了中国水鹿的称呼。这些獐在英国被圈养繁殖形成种群。熟悉动物的朋友有没有觉得这故事包括这公爵的名字都很耳熟？如果再加上从英国引入獐重建国内种群，那可就和麋鹿的故事一模一样了。当然，保留麋鹿种群和带回獐的不是同一个贝德福德公爵。麋鹿和獐的故事间隔了70、80年，虽然无法确定2位公爵之间的关系，但相同的爵位称号，跨越大清到新中国近100年的相同故事，无疑为獐的命运历程增添了一抹传奇色彩。
上海于06年开始张的重引入项目，经过10余年的繁殖野放，张的身影又再次活跃在崇明岛、华夏公园等森林湿地里。曾经在这片土地生活了数万年的生灵，终于再次回到了他们的古老家园。到这里，乡土动物园的参观旅程已经过半，园方在此修建了一个观鸟台，游客能上台俯瞰整个水清湖以及湖中的岛屿鸟类。夜幕降临，夕阳已没入地平线，却仍倔强地将最后的光芒洒向大地。一只鸥鹭在光影中盘旋归巢，有了些许落霞与孤鹜齐飞的感觉。展区道路环湖而建，让游客得以在芦苇灌丛的缝隙间，从各个角度窥视湖中岛上的鸟类。有朋友可能会疑惑，平时在新闻里看到的丹顶鹤不都在东北吗？为什么会是上海的乡土动物？实际上，东北是丹顶鹤的繁殖地，而丹顶鹤每年向南方迁徙过冬，上海是重要的迁徙途径地。同样情况的还有白枕鹤，也是东北繁殖，南下越冬，但白枕鹤的越冬地点更南，甚至会到达福建、台湾等地。除了两种鹤，水清湖还饲养了鸳鸯、绿头鸭等水禽，多种动物在局部的微缩自然里同框出现，构成了一幅生动和谐的自然画卷。而东方白鹳与白鹭、夜鹭点缀其中，更是为这幅画卷增添了灵动、优雅和生机活力。乡土动物区不光环境自然景致宜人，其步道围栏还颇具江南古韵，微风轻拂柳枝，仿佛在诉说着水乡的温柔与宁静。而这片随风飘动的红叶垂柳之下，是一片郁郁葱葱的竹林灌丛，这是小挤的栖息乐园。小挤与此前马来西亚国家动物园介绍的印度挤相似，但体型更小，肤色更偏棕黄色，因此也被称作黄挤。它们主要生活在森林边缘的灌丛草地里，生性胆小，通常在黄昏或者夜间活动，一旦受到惊吓，会迅速跳进树丛躲避。这就给动物展示带来了难题：如何在保障小挤安全感需求的前提下，让游客看到动物？设置灌丛或者本节式堆之类的方案固然是好的思路，但我觉得园方的解决方案非常精彩。展区里种了很多竹子，园方巧妙地利用了竹竿柔软易弯的特性，将竹竿上部固定至地面弯曲，形成了一个个拱门圆圈，众多拱圈结构交织，再加上茂密竹叶的遮挡伪装，构建出错综复杂的迷宫空间。对小挤而言，这不仅是一片人造灌丛，更是充满趣味的游乐园。这些拱圈空隙宛如游乐园中的隧道滑梯，为他们提供了丰富的探索、嬉戏和躲避空间，让他们能在其中自由穿梭跳跃，充分展现其生性胆小却灵活敏捷的自然习性。很多朋友不知道的是，花豹和后面华囊虎的展区也是乡土动物区的一部分。作为世界上分布最广、适应性最强的猫科动物，花豹在历史上自然是广泛分布于上海所在的华东地区，算得上本地土著。而前面介绍的张和小挤也都曾是它们的食物。当然，同样随着人类活动和城市化的快速进程，即便是适应能力顶尖的花豹，也因为栖息地和食物的丧失，在高度发达的长三角地区销声匿迹。上洞的花豹展区算得上非常优秀，不管是空间爬架植被水池，还是树枝树叶的地面垫材，无不体现着园方在展区设计和饲养丰容上的专业用心。国内除了红山，应该很难找到比这里更优秀的花豹展区了。我还在网上考古找到了豹展区内场的施工图，能够看到同样空间宽敞，采光极为优秀。生活在这样的豪华别墅里，谈个恋爱生个小孩，那自然是水到渠成。花豹展区有2个笼舍，分别饲养了5岁的公豹小不点儿和3岁半的母豹平平。小两口结婚不到半年就传来喜讯，于2024年的520诞下了小花豹3胞胎。由于恰逢巴黎奥运，园方为这3只小花豹取名为奥奥、韵韵和慧慧。目前小花豹和妈妈在靠右的笼舍，爸爸在靠左的笼舍。这个年纪的动物幼崽，正是好奇心强、精力旺盛的时候，非常活泼好动、乖巧可爱。可以看到大量小花豹之间相互打闹，以及和母豹温馨互动的精彩画面，引来游客的阵阵赞叹惊呼。来乡土动物区的朋友，可一定别忘了来看我们的奥运会3胞胎呀！看完了豹妈妈和3胞胎的温情画面，有朋友可能会疑惑爸爸去哪儿了？别着急，爸爸就在隔壁。公豹的笼舍环境更加优秀，地面可是满铺的树叶枝条，完全模拟了野外的地面条件。可在我入园的3天时间里，这只公豹90%的时间都在笼边来回踱步。这么优秀的环境和丰容，没理由把动物养刻板了呀！别着急，公豹没有刻板。透过笼边的铁丝网窗口，能够看到隔壁的母豹。公豹这是用自己的一举一动，无声地传递着对老婆的思念呢。在乡土动物区，我还又解锁了一个人生第一次，那就是第一次看到拍到了豹猫的高清正脸。豹猫是很难展示好的一种动物，它体型太小，
白天的大部分时间又都在睡觉。展区绿化稍微好一些，连动物都看不到。我此前在成都、重庆等多个动物园看到的豹猫，全在睡觉或躲在灌丛里，连个正脸都没看见过，更别说拍摄了。乡土动物区的豹猫笼舍场地很大，植被丰富，我3天内多次路过，连个豹猫影子都没看到，却在离开园区前的最后一次路过时拍到了这些画面，这属实是人品爆棚呢。由于栖息地的丧失，我国绝大多数猫科动物的生存区域已经被压缩碎片化，在这种情况下，豹猫就成了我国分布最广的猫科动物。在华东、华南的很多山林里，早已没有了虎豹的踪影，云豹、金猫也已销声匿迹，豹猫成了我国东南地区仅存的猫科动物。第一期视频发布后，有朋友在评论区里告诉我，其实豹猫的笼舍在设计规划时是为云豹准备的，当时上东正在与东南亚的动物园洽谈引进云豹，但不知道为何最终没有成型，这可实在太过遗憾了。如果在乡土动物区的硬件基础上能够加上云豹的展出阵容，我绝对愿意称其为全国综合水平最佳丽的展区。重庆动物园的云豹只剩下了1只，且已是风烛残年的高龄，不知道上动是否还有引进云豹的计划，希望有生之年还能够在国内目睹云豹的风采。乡土动物区的压轴大佬自然是华东地区曾经的食物链顶端王者华南虎，这里园方采用了猛兽走廊的设计，由一条玻璃长廊横穿整个展区，游客可以透过玻璃观看走廊两侧的动物。所有动物园只要有华南虎，必有源源不断的游客在玻璃面前反复感慨，这老虎怎么这么瘦呀？哪怕科普标识牌就在面前，也不会去看或者不愿意相信，非要固执地坚持自己的错误成见，一定是动物园克扣了老虎的食物。我这人品还是很不错呀，刚来就看到了华南虎与游客互动。不过这走廊要是能与地面平齐，明显会更好呀，一能减少动物被俯视的压力，观赏效果也会大大提升。走廊下方设有通道，老虎可以穿越通道去到展区的另一侧活动。不过这里还是有个问题啊，展区内的丰容和引导设施还是少了些。3天时间里，我都没看到老虎在另一侧活动，从该侧茂密的植被也能看出，感觉这巨大的空间没有得到很好的利用。很多人不知道的是，上海动物园是我国华南虎保护协调委员会的主任理事单位，牵头开展华南虎保护繁殖野放的各项工作。首先是制定饲养规范保护计划，为华南虎的保护繁育工作提供科学指导和规范。第二是统筹全国各地动物园的华南虎种群管理。很多朋友都知道，现在动物园里所有的200多只华南虎都是6只华南虎的后代。为了保证华南虎的遗传多样性和种群健康，不同动物园的华南虎需要进行移动交流。全国动物园的华南虎移动配对方案都是由上海动物园牵头组织。第三是基因研究和谱系管理，建立国内华南虎基因库，为每只华南虎建档立卡，进行谱系鉴定管理。时长关系，上动和华南虎的故事我们留在下期猫科猛兽区的视频里再说。最后来个总结吧，乡土动物区的整体水平算得上优秀，虽然没有达到极为惊艳、遥遥领先的程度，但考虑其开拓者和奠基者的意义影响，完全配得上开创先河、树立标杆的评价。乡土动物区建成后，国内其他的优秀动物园也意识到展示本土物种的意义。南京红山的本土物种保育区，很难说没有受到乡土动物区的影响启发。这些优秀动物园对本土物种的展示科普，将我国动物园的上限从展示动物拔高到了讲述动物与我们生活环境关系的高度，让我们发现原来身边不起眼的本土动物也能够如此美丽且有魅力，也值得住上现代漂亮的展区，更可以成为动物园里的明星。乡土动物区开了个非常优秀的好头，期待更多有追求的动物园能够紧随其后，能够推陈出新，继往开来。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视频见。